咱们今天这门课程，往后的20节到30节课程，具体多少我查不清了哈。往后的这一部分课程大概持续2个月到3个月的时间哈。这部分课程全叫 JavaScript，录视频了。这个 JavaScript 呢，是咱们前端的最核心的一个语言，有人甚至外行把咱们叫做 GS 工程师，能懂我意思吧？叫做 GS 工程师啊，JavaScript。然后 JavaScript 呢？每一次讲 JavaScript，基本上都是我，除了咱们英崔二期，英崔二期是个突击班哈，那个就不是我讲。在讲它之前，先说一下哈，HTML 和 CSS，如果说你听的不是很好，或者说作业还没完成，你不用心里恐慌啊。前面几节 JavaScript 课和 HTML 和 CSS 没有半毛钱关系，基本上没关系。但是后面的一些课和 CSS、HTML 就有关系了。JavaScript 最厉害的一点是能动态的操作 HTML，增删改查，删除一个呀。改一个宽高啊，动态让你一个位置啊，等等一系列绚丽的变化、逻辑性的变化，都是 JavaScript 来做的，明白我意思吧？在来之前，我给大家基本上介绍过一个梗概哈。然后呢，这么说，JavaScript 的前几节课，我先介绍一下整个 JavaScript 吧。JavaScript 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语言，它不亚于 C 语言、C 加加、JavaScript，它不亚于 Java、Python、.NET 这些语言，不亚于它们难，难不难？我跟你讲，你如果抱着一个简单的心态去看待它，你想多了。但是它难在什么程度呢？有一些东西难在纵向上，难在高度上。就有一些人可能说，同学，你智商120以下，你学不明白，确实存在这种东西啊。你可能说几何感不太好，逻辑感不太好，对吧？你可能学不明白。JavaScript 不是这样的一个东西。JavaScript 一个东西，换句话说，你说难还不如说刻苦。你必须要付出努力，你才能把它掌握得很好。它的面向在于广度，啊，知识点很多，完成的功能也比较多。如果你不刻苦，你肯定学不扎实。如果你刻苦的话，你能学得非常厉害，能懂意思吧？而且 JavaScript 是后面所有的咱们要学习的课程的一个基础。后面课程大致给你介绍一下。学完 JavaScript 之后，有 jQuery 源码，把它拆开之后，给大家讲源码怎么写的。然后呢，讲 Zepto、CSS3、HTML5、ES6.0、React、Redux、Angular、Bootstrap，还有 Node.js。然后紧接着还有老些个项目课了，这些个东西挺好啊，你可能看着是很多个门类，对吧？但我跟你讲，他们都是在 JavaScript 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些 JavaScript 的附带方法，明白我意思吧？把这些附带方法抽象提取出一个门类，它叫 CSS3 了。CSS3 和咱们所学的 CSS2 是不是感觉差不多？CSS3 确实在 CSS2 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些 CSS 的属性，变得非常强大，自己能做动画了。但是 CSS3 最强大的地方是能和 JavaScript 配合进行一些非常高难的东西。能懂我意思吧？HTML 5.0，咱之前学的基础是 HTML 4.01。HTML 5.0是一系列标准，它在 HTML 4.0基础上是增加了一些标签，但那个标签如果说那么简单，我在4.0处教给你多好？为什么没有？因为必须那些标签在 JavaScript 开了之后才能去讲，因为那些标签里面的高级功能全是跟 JavaScript 语法相关的，明白我意思吧？jQuery 那就是 JavaScript 的一个封装版本，原来你写 JavaScript 实现一个功能可能需要20行，这jQuery 封装完之后一行就完事了，是一个简化版工具。 Zepto 也是一个工具， Bootstrap 是一个 CSS3 的一个简化工具。然后呢，后面的 React、 Redux 那都是基于 JavaScript 开始分模块化编程，怎么样多人协调，怎么样效率更高，怎么样更加好维护，都是这样，都是基于 JavaScript。 最后的 Node.js 是后端语言，但是挺好，人家叫 Node.js， 它用的引擎是咱们 Chrome 浏览器的 V8 引擎，和咱们 JavaScript 语法是一致的，思想不一致，语法是一致的，能懂意思吧？都跟它相关哈。而且 JavaScript 语言好玩就好玩在它是个倒叙环节。什么叫倒叙？不是倒着讲哈，它的难度系数是倒叙的。 JavaScript 最开始的几节是最难的，后面的几节一马平川，绝对没有问题。前六节到 B 包那块，如果你没有问题了， JavaScript 就是咱们前端的所有的环节都不会比这个再难。也不是说咱们前端最难的东西就排在前面了，我给你解释一下，不是最难的东西排在前面了，后续的东西肯定要比这个东西更复杂。但是我跟你讲，你掌握了一定编程思想之后的复杂，和你什么都不懂连思想都没有的时候复杂是不一样的。所以现在给你一个比较复杂的概念，对你来说是具有冲击力和毁坏性的。后面呢，可能说在这个基础上稍微难一点，但是完全你能驾驭得了，能懂意思吧？啊，那个是有挑战性好玩的一个东西。但前期可能说你没有具备一个编程思想，没有具备这些东西的时候，对你来说可能这个东西理解起来是需要花一些功夫的，明白我意思吧？但是我尽量哈，为什么说前期这些课程都是我亲自来讲？一方面是我确实喜欢讲这个东西，另一方面我觉得难的东西讲出来才有挑战哈。行了，JavaScript，
讲 JavaScript 之前呢，咱们先了解一个状况哈。我们前端工程师，换句话说啊，我们叫 front，洋气一点啊，咱们叫 front end engineer 叫前端终端工程师，对吧？后端工程师叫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research and development。然后还有一个美国特别喜欢招聘工程师叫 software engineer，叫软件工程师，之前中国也招，但现在无论是美国还是中国还是印度，都把这个工程师给分开了。前端就是前端，后端就是后端。Software engineer 是越来越少。Software engineer 什么意思？叫软件工程师，说了跟没说一样，对吧？都不知道干嘛的，对吧？那种东西就是万能工，你最好啥都会，你最好啥都会，然后到时候我给你安排到哪儿，你就是哪儿，就完事儿了啊。所以现在那种工种慢慢在缩减啊，慢慢在缩减。之前我还不信，我说前端和后端是不是就中国有啊？我同学说呸，我同学在斯坦福上。在斯坦福嘛，斯坦福知道哪儿吗？斯坦福是，斯坦福是旧金山，知道加州吧？加州两个市，一个洛杉矶，一个旧金山，非常厉害吧？旧金山它是硅谷的所在地，旧金山中间有个硅谷，硅谷的中间是斯坦福，啊，斯坦福1891年建校，建校那一刻起，它的面积就覆盖了整个硅谷。现在硅谷租那个地方全是斯坦福校区的，啊，这是，你们不了解这个事吗？就跟你们说一下，反正在那儿。然后跟他说，我说是不是只有中国有这个前端后端？他说呸，对吧？他说才不是呢，说我们这块也有。他说你那个英文你不知道是啥吗 ？F E 和 R D 不知道怎么来的吗？我们翻译过来，对吧？显出非常自豪的一个感觉。后来我明白了，原来都是这回事啊。所以现在已经国际化了哈。再一次提醒大家，如果说读书这方面，如果说再有一方面有必要的话，你尽量去学学英语啊，尽量学英语。如果英语，我跟你讲，英语加互联网技能是现在最完美的一个组合了，没有什么比这更好了。可能前两年是金融加互联网。很厉害，现在是可能说英语加互联网再加金融，那你就是你上天了，你知道吧？就比点儿瞅人了，就无敌了哈。金融能干嘛呢？金融是一种杠杆工具，知道吧？国家和国家的一些斗争，一些战争，有的时候不是靠武力去打的。政治是目的，金融是手段。比如说我让你国家，让你没有对我没有竞争力，让你对我没有威胁，怎么办？我让你没钱不就完事了吗？怎么去没钱？现在大家的货币都是统一的。通货膨胀、通货紧缩、贸易封锁、贸易壁垒增高，你这国家自然就完了，对吧？你像中国这样的一个制造业大国，什么叫制造业？什么叫制造业？知道吗？我们要进口原材料，出口成品，这样的话两头都在外面卡着呢。你中国只是一个加工场地，如果大家周边国家对你进行贸易封锁的话，你进口不了原材料，进口不了大宗商品，然后你出去一个成品没人去买的话，大家提高你的外汇标准，提高你的人民币的一个，就降低你人民币的一个国际的一个影响力。你这个东西，比如说你贬值和一个增值的问题，比如说原来你这个钱，原来一个东西啊，你出口之后卖1美元，现在通过贬值和增值的一个手段，你出去之后可能卖3美元，那谁还买你这东西呢？你成本提高了，对吧？都是通过货币的手段哈。如果卡你两头的话，你这样的国家不完蛋了吗？对吧？所以说这是金融的一个东西，金融给咱们老百姓最好的一个办法，就是它能给你生活加杠杆。大家可能觉得，哎呀，我挣这20万一年不过瘾，怎么能挣200万呢？一种方法，创业。创业是需要积攒和一个勇气的啊。创业的人，创业的公司十有八九都死在半道了，这是肯定的。我跟你讲，肯定的，这是一个能挣钱的极其少，特别特别少。大家都想创业。另一个手段就是什么？就是金融手段，加杠杆儿哈，它能把你的20万变成200万，很轻松就变到了，很好的一个办法。包括之前他们去搞金融啊，我对这方面有点了解嘛。金融可能大家了解的，什么叫金融？可能大家了解，金融是股票吗？懂点同学可能期货吗？外汇吗？对吧？再懂点的国债吗？不就这些东西吗？那些都是金融最末端的一个产品。金融的真正玩法不是这样的。金融真正玩法我跟你讲啊，叫最低资金成本。什么叫最低资金成本？比如说我非常了不起，我跟银行有关系，我通过朋友的关系，我跟一个银行贷款贷了1亿，每年我还他的息是2%。你知道2%息是多低吗？我拿到这个钱之后干嘛？我放给一些小额贷款公司，小额贷款公司可能拿到我钱之后，他给我的一个年化的息是10%，虽然说我得还银行2%，但他给我10%，我自己一毛钱没出，我挣了8%，能懂我意思吧？然后小额贷拿这个钱干嘛？小额贷拿这个钱给 P2P 是一个更高杠杆的公司 ，P2P 可能给每年给这个小额贷款公司可能给了20%，这样的话他们挣一个这样的一个息的一个差，小额贷款公司挣10%，然后 P2P 干嘛呢 ？P2P 之后拿这个钱之后，可能给一些私募，给一些公募。给一些大型的一些高杠杆高回报率的一些行业去投资，去搏这个回报率，然后他拿的是这个回报率和他拿到资金成本的一个差。所以金融领域里面讲最低资金成本为王，你谁拿到最低的资金成本，你是最厉害的，能懂我意思吧？这里面很多的其他的玩法，比如说你有现在有100万块钱，怎么来赚？买股票吧，当然是一种，你要玩得好的话，确实，期货那东西加杠杆能加到10到16，加到10到16倍杠杆，
外汇能加到400倍杠杆，但那个东西不靠谱哈。最好就是，如果股票市场发生震荡的话，最终的一个震源在于外汇，在于这种汇率，汇率直接能体现到国债上。其实国债是一种非常高明的一个玩法啊。比如说买，知道什么叫国债吗？原来美元，现在知道，大家国际结算货币知道啥吧？知道是美元吧？结算货币是美元，知道什么叫结算货币？就是我们只有拿美元才能进行国际购买力。中国的外汇储备3.6万、3.9万亿，今年3.6万亿储备吧。这个外汇储备才决定了你国家的一个购买力水平。什么叫外汇储备？我拿人民币不能买钱吗？我使劲印不行吗？不好意思，不行啊，只能用美元。美元原来呢采取的是金本位，就1美元后面对应的是多少克的黄金，这是不能改的。后来呢发生点改变哈，现在叫金汇兑本位。原来金本位的时候，每一个国家的货币后面都可以跟黄金挂钩，现在不是了，现在叫金汇兑本位，叫每一个国家的货币跟美元挂钩，美元再和黄金挂钩。其实就是美国一个霸权主义，他想搞的一系列东西。这样的话，大家对黄金的依赖就变少了，对美元依赖就变多了。这样的话，美元它可以随意调控了吧？它可以通货膨胀了吧？通货膨胀自己多印钱去买你东西，让你去给他还债，这多好啊，对吧？这是一个手段哈。最好的一个玩法呢，就是现在美元又发生改变啊，现在叫石油本位或者国债本位。现在1美元对应着1美元的国债。你知道金融的本质是什么吗？在1776年亚当·斯密写那本《国富论》之前，大家对金融的本质都是恪守，就是恪尽职守的，就是本本分分的。我有1块钱，我就花1块钱。国家有1000块钱的资金，国家就拿1000块钱的资金去建设这个国家。后来大家一看，这么玩太慢了。亚当·斯密写了一个《国富论》，第一次阐述了资本的一个概念。后来大家就明白了啊，原来资本可以这么玩。国家开始疯狂的印钱，比如说国家说，你看啊，跟老百姓的商量，你看我能不能拿未来的钱给你们现在拿点福利啊？然后咱挣到钱之后，把这个钱给堵上，窟窿给堵上，不就完事了吗？就是我多印钱，没有这么多黄金，多印来之后，然后咱们去先花着，花完之后可能经济膨胀了，对吧？经济发展了，然后再拿剩的钱再堵上呗。这一套就是现在的一个诚信系统啊，征信系统。咱们现在国家玩的政策都是这样的，叫先超发。那超发之后，国家拿什么去抵押呢？拿国债去抵押。比如现在美国哈，美国为什么到各个国家之后让你去买它的国债？比如现在你买我国债，跟中国说你买我国债吧，那中国就会把自己的钱去给他。就你看，中国我现在有1万块钱美金哈，我要买你1万亿美金的一个国债，这是什么意思？美国说好，国债摆到你这儿，你拿着我的国债，就我欠你钱哈，但是你呢，你要把这个钱给我，我拿什么做抵押？我拿未来国债是拿未来人民的税收做抵押，就是未来的钱，啊，拿未来的钱做抵押，就是换句话说，把未来的东西套到现在，让你去花哈，让你去花。这是这套征信系统，这是国债的概念。国债老百姓也可以去买，真正玩金融玩的厉害，我看过那帮高手嘛，玩国债这么买哈，比如说我买了100万的国债，国债的回报率是很低的，比如说每年才能给你1%到2%，但不要紧哈。国债这个东西有一个东西叫转抵押，比如说你买了100万的国债。这国债的一个资本凭证在那块摆着呢，你拿着100万的凭证去跟银行说，你看我这块有100万的一个国债，我是一个稳定资产，我把国债抵押到你这儿，我希望拿出你百分之，我希望拿出70万的钱，银行是干的。比如说你买了100万的国债，第一年国债给你的回报率是3%，然后你把这100万的国债抵给银行，银行借给你70万，要求的息是1.5，你是不是赚差赚了1.5的差，对吧？然后你呢，你是不是赚了1.5%的差，对吧？赚了1.5%差之后干嘛？你拿着70万之后，不是说攒着自己花哈？拿了70万，你再去买国债，买完国债之后，你再转抵押，来回倒好几次之后，你知道你赚的差就会越来越多了。本来3%左右的息，5%左右的息，你能赚到30%到40%。你知道30%到40%的回报率，哪有什么行业有这样的回报率啊？多高啊！啊，知道多高吗？怎么除？你知道怎么样翻倍吗？拿七去除这样的一个回报率，比如说30%的话，拿七去除，基本上2点几年就翻倍了，这是复利啊！不是说每年累加30，是在这基础上再增加30哈。算复利的最快方法是用七去除，比如说你的年化收益率是10，用七去除10，就是这个复利多少年能翻倍，10%的利息基本上7年能翻倍，这么来除就完事儿。所以这是金融的一系列玩法。当然，金融的一系列玩法在于你有了资本，对这个金融行业了解了之后，你才可以去玩这个金融的杠杆一些东西。所以，金融是你实现财富爆发的一个手段啊，能懂意思吧？是一种手段哈。技术呢，是你生存的一个唯一方法。不管什么样的技能，你都得会一个技术。这个时代已经是各行各业的壁垒越来越高。比如说这个行业，你看咱们计算机领域，之前哈，之前一个人凭着兴趣爱好，10年前凭这个兴趣爱好就敢说一句我喜欢计算机，没准就能录取的。现在你再试试，你跟他吵吵，我喜欢计算机，我真的喜欢，我特别喜欢，我太喜欢了，对吧？不好使哈，没用了。
因为什么？壁垒越来越高了，我们要求的程度必须是很高，你才能来就业，你才能给我工作哈。所以就是这样。行了，不扯那个了。咱们工程师呢，主要咱们 Web 工程师哈，主要跟一个东西去打交道，叫做浏览器。我是不是说过，咱们对浏览器的依赖是非常重的哈。咱们先开始了解 JavaScript 之前，咱先了解了解浏览器哈，先知道它一个历史。这个东西叫做专业素养，我是不是跟你提过专业素养的问题，对吧？素养是必须要有的哈。包括我跟这个咱们其他的讲师，我跟他们开会的时候，因为讲师培养是我来负责的，我跟他们说，我说咱们可能从企业里面回来开发的时候，你最不重视的一点叫专业素养。我说你知道专业素养多重要吗？假如说我这课哈，我怎么讲都能给你讲明白，我拿东北话给你讲，还是拿标准的普通话讲，我都能给你讲得明白哈。有些专业的词儿我也不用去教得准，我教你会不就完事了吗？但是不是那样的，明白我意思吧？不是那样的哈。你一个人的专业素养很重要，我体现给你们的专业素养是你们对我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包括你们对知识的一个信服能力。为什么大家更相信书，有的时候不太相信老师？因为老师表达出的东西他专业素养不够，明白我意思吧？书里面全是官方语言，即使你看不懂你也觉得嗯这是书啊，你明显感觉拿着一本书的厚重感觉应该比一个老师的厚重感觉应该更厚重吧。为什么？只要你感觉这个老师没有书厚重，原因只有一个，这老师给你体现的专业素养还不够，明白我意思吧？啊，所以有些人和书是没法比，有些人一摆着就是这是一个活的百科全书，能走的百科全书，很了不起。有些人刮摆一本书，就是老师不照书念吗？那还不看书得了呗，对吧？就是这两种老师，对吧？专业素养哈，方方面面再给你体现出你人生的光环，让别人去多关注你，更信任你，更认可你。最好的一个方法就是专业素养，而不是你的专业能力。你想一个外行人，一个投资人，他哪知道你专业能力怎么样，对吧？好，从这个浏览器开始啊。浏览器呢，最早的时候发源的一个浏览器其实叫 3W 浏览器，当然我没那么写哈。 3W 浏览器基本上是一个出来就死掉的浏览器，后来真正投入到生产并且获得普遍使用的一个图形化浏览器叫做 Mosaic 啊，叫做 Mosaic， 就是它真正普遍使用的显示图形的浏览器啊，显示图片浏览器。就是什么，原来浏览器只能显示数，不能显示图片，知道吧？真正显示图片浏览器叫 Mosaic， 知道 Mosaic 叫什么？翻译过来，对吗？这样，你这英语专业还考专四呢？专业词汇吧，马赛克，对吧？你们 P 图美图秀是马赛克吗？啊，你们想那个马赛克啊？不一样的哈，马赛克哈 ，Mosaic。然后呢，这是第一款哈，第一款获得普遍使用浏览器叫 Mosaic， 于1993年问世哈，能记住记，记不住拉倒哈。然后讲一下外部发展史，然后这个真正浏览器，咱们知道这个大的浏览器都是什么 IE 啊 ，Chrome 啊，都那些东西对吧？咱看看那些东西怎么来的哈。有了那个东西之后，后来这个马克安德森和他的团队哈，研究了一个真正非常了不起的浏览器哈，就是他一开始，重说哈，一开始马克安德森研究出的浏览器叫 Mosaic， 他是作者。然后后来呢，这个马克安德森这个 Mosaic 浏览器，由于他是和伊利诺伊大学合作完成的东西，很不巧。这个版权呢在伊利诺伊大学手里，然后后来由于这个版权利益的一个纠纷啊，伊利诺伊大学说你不能再使了，版权是我的，你赶紧滚蛋，对吧？然后后来这马克安德森一看说这不行啊，对吧？剥夺我成果怎么办呢？组建他团队重新又做了一款基本上一模一样的浏览器，但是做完之后它的轰动效果比 Mosaic 强1000万倍。这个浏览器叫做 Netscape Navigator 啊， Netscape 知道吧？哎呀，网景公司啊，就像现在咱们知道 Microsoft 一样，那个年代网景公司那是称霸世界的公司，特别厉害啊。虽然说存在时间比较短，他们重新建立一个公司叫网景公司啊，叫 Netscape Navigator， 然后呢开发一个浏览器就叫做 Navigator 浏览器哈，非常了不起的浏览器。然后这个时候这个浏览器问世，然后火了好长好长时间哈，直到2003年的时候它才改名叫做火狐 Mozilla 啊 Firefox。 然后咱再说说伊利诺伊大学拿到那个版权之后他干嘛了呢？他也没干啥别的事儿，他拿到 Mosaic 的版权之后他把它卖给一个公司了，叫 Spy Glass 公司哈，叫 Spy Glass 公司。然后这个 Spy Glass 公司吧寿命也不是很长，到1996年的时候呢有一家公司叫 Microsoft 啊，对吧？ Microsoft 是谁的？是比尔盖茨的，对吧？啊，是啊 Microsoft 比尔盖茨的哈，微软嘛。然后比尔盖茨当年做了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你知道比尔盖茨他发明浏览器叫什么？叫 IE， 对吧？他买了 Spy Glass 公司之后，在这个基础上开发了一个，就是原来伊利诺伊大学拿到 Mosaic 的一个版权，拿到源代码，然后卖给 Spy Glass， Spy Glass 被微软收购，收购完之后呢
微软推出了一个新的浏览器，于1996年啊，叫 IE1.0，叫 Internet Explorer 啊，叫互联网探索者，对吧？互联网探索者哈，这是1.0的一个雏形啊，非常非常了不起啊。但是话说回来，你知道它倒来倒去最终用的原型用的谁的？是不是还是那个 Mosaic 的原型，对吧？都是基于那个原型来做的哈。其实有一个小故事哈，其实这个可能说的比较简便啊，比尔盖茨发明浏览器的时候，其实他是抄的啊，他是抄的，他的想法抄的是谁的呢？包括他的图形化操作系统抄的是乔布斯的，知道吧？你们看过乔布斯传吗？啊，抄的是乔布斯的。一开始乔布斯说，哎，我有一个这样的一个 idea， 你们看怎么样，我要做一个图形化的一个操作系统，哎，他长得长得这样，他应该长得长得这样。那时候比尔盖茨还在乔布斯那块学习东西呢，后来盖茨一看，哎呀，这个好啊，拜拜了你，对吧？自己去干去了哈，就这样Microsoft 诞生了。这是一个基本的历史的问题，也就是说现在很多大型的浏览器它的源头都在这个 Mosaic 上哈，都在这个 Navigator， 也可以说是 Netscape Navigator 上。然后呢，后来这个 Mozilla Firefox 是2003年网景公司说我不干了，也破产了，破产之后呢，我做一项贡献吧，我把 Navigator 这个源码给你们开放出来。什么叫源码？一个网站一个程序的源代码，你能看出来怎么写的吧，知道吧？开放了之后你们随便拿去开发去吧。然后 Mozilla 这个公司，这 Mozilla 这个公司，你知道它为什么叫 Mozilla 吗？这个词啊，它是拆开看的，它是 Mosaic Killer 啊 ，Mosaic Killer， 马赛克杀手翻译过来的 Mosaic Killer 啊 ，Killer 翻译过来叫 Mozilla 这样的一个公司啊。然后成立完之后，借助于人家的源码开发了一套系统，开发了一套浏览器，叫做火狐 Firefox， 打这问世的。也就是说，现在火狐 IE Navigator 是不是都是在 Mosaic 上完善的，对吧？他们都同源哈，同源。然后后来啊，咱说说 JavaScript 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其实，在1996年那个时候 ，IE 还并不火哈，真正火的是 Navigator。JavaScript 原来是不作为这个浏览器的一部分的，没有诞生的。但是在1996年的时候，有一个人叫 Brandon Eich， 是咱们 JavaScript 的一个作者。这哥们呢，花了23天左右的一个时间啊，闭门苦造了一个技术出来，叫做 JavaScript。第一次把 JavaScript 应用到了 Netscape Navigator 上，于1996年诞生哈，也就是咱们的语言在1996年出生了。它最初的目的就是改善网页的一个体验，用户体验。原来网页是静态的，知道吧？你们现在做一个静态网页，因为他看，哎呀，静态不太好，因为展示一些逻辑性的东西是不是控制不了。他发明了一个 JavaScript， 能够动态的改变它的逻辑，控制它这个东西。所以那个时候就是为了增强用户体验。谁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之后，这个东西基本上成为一个时代性的颠覆性因素了啊！现在什么用户体验至上啊，什么什么一系列的，但凡提到体验，没有不是拿 JavaScript 做的，没有不是拿 JavaScript 完善的，明白意思吧？现在很厉害，推动一个时代的进步了，很了不起。咱们这个 JavaScript 呀，其实一开始人说 JavaScript， 很多同学说，哎，陈哥，这个东西我学个 Java 是不是有点基础啊？对吧？啊，我最早也是搞 Java 的啊，后来搞了 JavaScript 之后，我发现根本就是俩东西啊，一毛钱作用没有。JavaScript 最早的时候 ，Brandon Eich 给它命名的叫 LiveScript， 啊，叫 LiveScript， 最早是这个名。后来呢，由于一些公司上的变化哈，这个Netscape 公司网景公司一开始和这个 Sun 公司进行过一次合作性推广。Sun 公司发明了一个东西 ，Sun 公司是比尔乔伊的，知道吧 ？Sun 公司发明一个东西叫 Java， 啊 ，Java 取名叫一开始叫 Orc 语言，后来叫 Java 一。这个 Java 岛在这个巴厘岛旁边啊，我还去过呵呵，起了这么一个东西。后来这个 Sun 公司跟他联合说，咱俩推广一下吧。你看我这有个 Java 也不温不火的，你那有个 LiveScript 啊，你那个还不如我，你那个快死了对吧？咱俩联合推广一下，炸开市场行不行？俩人一讨论说行啊，这事儿好对吧？俩人讨论那这样吧。然后各退一步哈 ，LiveScript 那个 Brandon Eich 那块说这样吧，我把这个 LiveScript 改个名叫做 JavaScript， 混淆一下大家的视听对吧？这样推广市场是不是效果能更好？就打这开始，咱们的 JavaScript 的名才真正开始诞生。所以你要清楚一件事，和 Java 技术水平上没有一毛钱关系哈，毛关系都没有，就是因为市场的问题，所以他才改了这个名哈。后来这个 Sun 公司呢被这个 Oracle 收购了 ，JavaScript 版权现在是归 Oracle 所有哈。Oracle 听过吧 ？Oracle 甲骨文哈，跟哈尔滨的 Oracle 没关系哈，哈尔滨的 Oracle 是买的人的版权，啊，跟一毛钱关系。原来他叫新联环哈，老板我还认识呢。
真正的 Oracle，因为我朋友在 Oracle 工作嘛，真正的 Oracle 在中国只有北京的一个分部，而且负责那种，负责测试性研发，都不负责研发哈，测试性嵌入式开发，是这样的。Oracle 是卖数据库的哈。行了，这是 JavaScript 的一个诞生。然后呢，咱再回过头来再说说浏览器的问题哈。这块浏览器和 JavaScript 联系就比较大了。浏览器呢，咱之前跟大家说过啊，有两大组成部分，第一大组成部分叫做 Shell 部分。第二大组成部分呢叫做内核部分。浏览器分为两大部分，我说过吗？没说过你当行，没说过我重说一遍啊。浏览器分为两大部分， Shell 和内核。 Shell 翻译过来叫外壳，叫贝壳，对吧？叫外壳，贝壳。这个 Shell 呢，比如说一个浏览器哈，分为两部分，一个 Shell 一个内核。 Shell 呢就是看着这些哈，前面那些文件啊，修改视图啊，下拉菜单，这些东西是不能看到的，能操作的吧？用户能操作的部分叫做 shell 部分，包括什么设置啊、二维码啊这些个东西哈，都叫 shell 部分。咱们看不到的，能够处理代码，并且把代码完整的显示出来的那个部分叫做什么？叫做内核部分，就浏览器到底核心是怎么运行的，叫内核，能懂是吧？那你说浏览器哪个部分重要？肯定内核重要啊，值钱是值钱在这儿了，对吧？你像中国浏览器，从外观上从来都不输给别人吧，对吧？我花里胡哨的什么上都有，还能自己选配，对吧？能选择什么田园风格的，什么什么草原风格的哈，都能选。但那东西并不是很重要。中国浏览器不出名，烂就烂在没有自己的独立内核，所以用别人的内核，所以咱浏览器不好嘛，就是这一点。内核呢是咱们主要的研究部分，内核分为两大部分啊，大致上分为两大部分。第一大部分呢叫做渲染引擎，知道什么叫渲染吗？渲染叫绘制，知道吧？渲染引擎。你知道咱们的网页是怎么绘制出来的吗？比如说咱们写完一个 HTML 和 CSS 代码，咱们的网页这样，不是说啪一个网站就完事了哈，然后可能是内部的一些晶体管，这个一个点一个点一个点的填充一下颜色，不是那样的。同学们听我说啊，绘制网页的过程是从上至下的一层一层，见过 3D 打印吗？知道 3D 打印怎么打的吧？刮一个模子，先来一层，再来一层，再来一层，是这么来的。咱们浏览器的绘制部分是先第一条，再第二条，再第三条，整个才绘制来的，只不过这过程太快了，不给你反应的时间而已，能懂意思吧？啊，太快了。而且呢，浏览器的帧频是16毫秒切一次，它绘制的过程你也根本反应不过来，就它16毫秒才会更新一次浏览器的状态，懂意思吧？16毫秒才会闪一下，16毫秒才会闪一下，这是闪烁状态哈，就你也看不出来它在绘制，就是这样。这个渲染引擎它主要负责的就是 HTML 啊、CSS 这些基础的语法的识别，以及于这个浏览器怎么去绘制这个页面，让它去更高效的绘制，能懂意思吧？它主要负责绘制部分。知道什么叫引擎吗？知道汽车吧？汽车有发动机吧？发动机里面那个东西，发动机里面真正能让车动起来的那个地方叫引擎，知道吧？啊，叫引擎，启动的哈，也是马达呗，对吧？这是渲染引擎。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内核里面叫 GS 引擎，你听名你就能听出来了 ，GS 引擎肯定是负责JavaScript 的吧，啊 ，JavaScript JS， 还有一些其他模块，这些其他模块呢，负责异步啊，负责什么其他东西，等咱后续我慢慢给你介绍，你先对它大体有一个了解就可以。然后呢，咱主要讲讲这个 GS 引擎的一个发展历史，这还是历史哈，大致的去听。最开始我们的 JavaScript 诞生于1996年，1996年的时候这个 GS 吧没有引擎 ，GS 依赖于渲染引擎，就是所有的东西啊全是渲染引擎负责了。当然渲染引擎的时候就是，它可能负责东西过多了，它就不是很好，对吧？再加上技术水平不是很高，所以导致它更加不行了。然后那个时候呢，给 GS 一个发展的一个屏障，就是如果你写了20行以上的 JavaScript， 你这个网页基本上崩溃了，运行不出来了，知道吧？本来机器就慢，你写的还多，不行了。直到2001年 ，IE6 的问世 ，IE6 可真是一款革命性浏览器哈。IE6 问世了之后，首次完善了一个东西，叫从内核里面剥离出了一个引擎，剥离出了 GS 引擎。拿 GS 引擎单独去处理 JavaScript 代码，明白了是吧？强大到什么程度？瞬间让 GS 的执行代码提升到了万行以上，好几万行都没问题。直到现在，一些政府和银行系统它用的还是 IE6， 为啥？2001年的时候 IE6 是问世了，还有一个东西问世了，叫啥 ？Microsoft 的 XP 浏览器 ，XP 浏览器啊 ，Microsoft 的 XP 操作系统 ，XP 系统啊。XP 系统的御用浏览器就是 IE， 所以现在很多银行和政府非常老旧没换系统的，对吧？那它浏览器依然是 IE6， 明白意思吧？依然是 IE6 啊，但现在 IE 已经很高版本了吧？7、8、9、10、11 Edge 哈。
也就是这块实现了分离。零八年的时候，有一家公司做了一个贡献啊。零八年的时候，Google 公司联合 Apple 公司啊，他俩联合开发了一款内核，换句话说，开发内核叫 WebKit，他俩联合开发了一款浏览器哈。Google 开发浏览器叫 Chrome。Chrome 浏览器呢，它用的内核是 WebKit，我跟大家说过吧。Chrome 浏览器它的内核是 WebKit 内核啊，没说完，后续再可以说哈。WebKit 内核，WebKit 的内核里面的御用引擎就是 V8 引擎。这个 V8 引擎有代号的 V8，知道 V8 是什么？打火箭那块来的哈。你们听过 V8 火箭吗？V3 火箭听过吗？就是威力非常大的一个引擎哈，威力非常大的一个引擎。这个时候，它能把，就是它再一次把 GS 引擎给优化了，优化到什么程度呢？原来我们 GS 引擎翻译 JavaScript 代码，先从 JavaScript 代码翻译成底层的汇编代码。再从可能先从 JavaScript 翻译成 C，再翻译成汇编，再翻译成机械码，然后你机器才能运行，才能知道，能懂是吧？这过程翻译的流程是非常复杂的。有了 V8 引擎之后，Chrome 浏览器到现在它最厉害的一个因素就是什么？快。它怎么来实现快呢？它把这个翻译的过程一次到位了，它能把直接把 JavaScript 代码翻译成01001的机械码，这是它快的一个根本目的啊，根本的一个途径哈，直接从 JavaScript 代码直接到机械码，不用再经过多次翻译，能懂是吧？所以它实现了一个最快的一个东西，所以现在哈，理论上我们的 Chrome 浏览器渲染页面的速度是最快的。比如说你现在打3000点百度回车，如果网速一样的情况下，Chrome 浏览器绝对比 IE 绝对比什么其他 Firefox 要快很多，它最先渲染出来，最先能够投入使用，能懂意思吧？啊，是这样的。这个引擎是拿 C 语言写的，V8 引擎啊，就是。浏览器就是咱们的 JavaScript 都是拿 C 语言写的，懂我意思吧？它的引擎肯定也是，但这个是 C 加加写的啊，C 加加写的。C 语言是个，我跟你们说了嘛，C 语言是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语言啊，强到什么程度？它能做一些很底层，C 语言都能开发操作系统，啊，是一个很强大的一个语言。但是这个东西吧，强大有强大的好，强大有强大的不好。现在这种基础的门类已经固定了，浏览器就浏览器了，什么东西就什么东西了。用于它可开发的一个余地，就用于 C 语言 C 加加可开发的余地吧，它比较有限。另一个方面是，这个东西的学习成本太大了。你没有10年你在 C 语言 C 加加里面，你敢称高手吗？不可能哈，它业务范畴特别广，你必须得靠磨练很长时间，你才能把自己的技术能力淬炼出来啊。这是 C 语言 C 加加的一个特点。因为那时候不跟你说了吗？学 C 语言和 C 加加必然会导致一个优雅的结果，就是秃顶，对吧？肯定的，你等哪天。我把我那个朋友们啊，他们那些微信照片给你们发过来看看，有的卸的还，就是有的卸顶卸的吧，很彻底，有的卸顶卸的很含蓄，对吧？我给你们看一看什么样啊？这些都是在一个业内里面的一些顶尖大拿高手啊，有都30多岁了，很厉害。那时候我一个朋友啊，跟我差不多岁数啊，我问他，我说，哎，你这搞这么长时间了，水平很高了吧？在阿里巴巴做 C 语言的，我们那一层哈，我们那一层楼。大概有40-50个人搞 PHP 的，大概有100多个搞前端的，70-80个搞产品的，还有几个搞美工的，然后一整层大概有200-300个员工吧，就俩搞 C 加加的，就俩搞 C 加加的哈，因为确实有的时候确实能用到它，那它东西它取代不了，两个搞 C 加加的，这俩人出奇的一致哈，有一个秃了一半，有一个全秃了哈，全秃那个也是秃了一半，后来一看不好看，全给刮了，你知道吗？就是那个孟非那个头型，美其名曰你看两块对吧，省事儿，是这样啊。基本上全那样。那天我问他，我说你算高手吗？他说：“哎呀，别提了。”他说：“这个东西你要在这个领域里面。”他说：“我不是跟你吹哈，说在这个领域里面，我在工作5年，我绝对敢说我是高手，而且谁来我都敢说我是高手。但现在我也就他说，但现在我也就糊弄糊弄你行，就这么说的哈。所以你得看多少年吧，这个东西靠年头。而且他的薪资水平也并不高啊，问题是他也并不高啊。你知道什么叫薪资水平吗？薪资水平它是社会都有个供求关系。”不是说你少你就一定高，对吧？比如说你能做一个很高难的一个动作，你手能扭18个弯，有人给你钱吗？你看看，没人给你钱吗？对吧？为什么？你有供应，没有需求啊。社会都是供求关系决定这个薪资水平和这个价值标准的，知道吧？价值尺度是供求关系决定的哈。你看挑战吉尼斯那人手里能抓一把鸡蛋，对吧？有人给他钱吗？对吧？他也就能挑战吉尼斯，有什么用啊？那东西，一工厂跟你说你手大，给我来抓鸡蛋来吧，对吧？你研究个机器多好，对吧？这是08年那个事儿啊，后来火狐公司也推出了一个强大的一个引擎，就大家开始竞争上了。你强大，我比你还强大。他推出两个引擎，一个叫 Trust Monkey， 一个叫 Jungle Monkey。Jungle Monkey 吧，这么读不太对，这是德语。Jungle 是德语里面猎人的意思啊，我不会读这个东西啊。
反正我把它读成这个 Jagger Monkey 了。它上面是有一个小的这个一个音标符号的。这两个引擎也非常厉害，它做的最大的贡献就是对路径执行了一个优化。但我现在跟你说路径优化，你也听不太懂，你就理解它强大就完事了，能懂吧？啊，后期咱们再说什么叫路径优化啊。那这讲到这儿了，我得给你了解了解，说一说呀，对吧？行了，那些是基础的概念哈。好，听我说，咱从这儿开始哈，我再讲15分钟行吧。从这儿开始，咱们来点真正的知识哈。这块依然是我介绍，但听我说，这块就是专业知识了，它很重要，你必须得会的。首先讲一下 JavaScript 的一个逼格问题啊，咱现在什么叫逼格？翻译过来叫特点、特色，对吧？我有你没有，这叫我有逼格，对吧？第一个有逼格的地方叫做它是解释性别。我相信你听到这个解释性的时候，你是不明白它是什么的，至少一大部分同学不知道什么就是解释性哈。跟大家说一个问题，我们的代码最后是不是我们写的？我们写的东西机器一定认识吗？一定不认识。他认识啥？他认识那个东西叫01001，他只认识这玩意儿，能懂意思吧？他的系统内部构造就这么写的。那我们写完的东西和他写的东西明显不对路，怎么办？要经历一个环节叫翻译，把我们写的一个东西电脑给咱们翻译成那个01001，然后让机器去认识，明白我意思吧？翻译的过程就分为两种，第一种翻译的过程呢叫做编译性翻译，叫编译。第二种翻译的过程呢叫解释，明白我意思吧？由于翻译的性质不同，所以诞生了两种性质不同的语言。第一种叫编译性语言，第二种叫解释性语言，只是因为它翻译的方式不一样。编译性语言怎么去翻译呢？听我说，比如说啊，它的翻译过程是这样的，叫通篇翻译。比如说你写了10行代码，它不会看一行翻一行，它是看完一行，看完第二行，看完第三行，全看完之后，通篇翻译一下。然后把翻译完，他会通篇翻译，就是通篇翻译啊，不会看一遍执行，看一遍翻译一遍的。通篇翻译完之后，生成了一个翻译完的文件，并且程序会最终执行这个翻译完的文件，明白我意思吧？比如说这个 Java， 比如说这个 C 啊，拿 C 说吧 ，C 翻译完之后是不是点 obj， 对吧？生成一个 obj 文件嘛，然后系统会执行这个点 obj 文件的，明白我意思吧？比如说那个 Java 咱们编辑的一开始是点儿。Java 文件，它翻译完了给你翻译成一个点 class 文件，是不是系统最后执行这个点 class 文件，对吧？这是编译性的一个特点，先通篇翻译，翻译出的成果给你汇总了一个文件，然后你系统去执行这个文件，能懂我意思吧？然后解释性语言呢，它有一个特点，叫做我看一行咱就翻译一行，咱不生成文件，解释性语言这样的，读一行之后马上给你翻译成0001，翻译完之后呢？让系统跟系统说你执行吧，我翻译完了一句，你先执行一句，对吧？咱心里有个底儿，然后再看执行完之后，他看着已经执行啊，执行完之后一口啊，执行完了，对吧？等着我给你翻译第二行，把第二行翻译成他认识的语言之后，让引擎去执行第二行，然后第三行依次类推，它叫翻译一行执行一行，翻译一行执行一行，不生成特定的文件，明白我意思吧？这是解释性语言哈，它俩是有本质上的不同的。然后呢，接下来就可以总结出它俩的优缺点哈。优点，然后不足，这块来个不足。编译性语言这样的一个翻译和解释性语言，它的特点在哪儿？它的优点在哪儿？它是快还是慢？它的翻译特点，通篇翻译快还是一翻译一行执行一行快？通篇翻译完再一起执行，还是一翻译一行执行一行快？有同学说一行一行快，有同学一起快哈。比如说我问你问题，咱看书哈，我让你把书里面的一段给我抄在本上。你是看一个字儿写一个字儿快，还是看一段脑里明白了然后去写快？是不是通篇看然后写快啊？那你说这个哪个快啊？肯定编译快啊，咱通篇编译一遍，然后通篇给你执行，是不是快？因为你想解释一行执行一行，它有个倒手的环节。就像你，咱为啥能明白看一眼书写一个字儿，看一眼书写一个字儿慢？因为你还有抬头低头的一个环节呢，你咋不算这个时间呢？对吧？你还有反应环节呢。程序也是，你翻译完了之后你又不翻译了，然后等着它执行，然后你再翻译，再等着执行，你是不是来回切换的一个过程？这多慢呢！啊，所以这导致了它的优点肯定是快啊，快它就能开发一些系统类的底层的东西，比如说游戏引擎啊，比如说操作系统啊，这都是以快著称的东西啊。翻译性编译性语言呢，解释性语言呢，它的特点不足啊，不足就是稍微慢一点，但也没慢多少。因为咱现在科技慢慢发达，硬件支持大了，所以它慢也就慢那么一丁点啊，没有慢多少。但是哈，编译性语言有它的不足，它的不足可能你想不出来哈。
你听好，编译员通篇翻译生成一个文件，然后执行这个文件，就在生成这个文件上它出问题了。C 和 C 加加为什么一夜之间被 Java 打得满地找牙 ？Java 为什么能诞生？本质上它俩实现的都是后端语言。那你们抢什么呢 ？Java 干了一件事就非常好哈。C 和 C 加加它不能跨平台，在 Windows 上它生成这个编译完的文件，拿到 Linux 上不能用，明白意思吧 ？Linux 要生成一个点 .exe，Linux 说我不认识这玩意儿，你给我生成 ERP， 他说我不会呀，那怎么办？还得为 Linux 单独写一个，明白吗？叫不跨平台，要么你给这个平台写，要么给那个平台写。但咱们知道，咱家用版本多数是 Windows 对吧？但你不了解的是，咱们的服务器多数都是 Linux 和 Unix， 因为它稳定。Unix 是一个由黑客和工程师共同完成的一个东西，对吧？因为它开源呢，编辑完一个操作系统 ，Microsoft 没开源，知道吧？大家不知道代码怎么写的 ，Unix 是一个小孩，二十多岁小孩写的，特别厉害哈，欧洲的。写完之后非常大方。咣当扔到网上去了，你们看吧，这就是源代码。黑客一看呀，好家伙，使劲研究研究，对吧？弄死你，对吧？研究说，哎，这有个漏洞，那有个漏洞，呱呱一顿攻击。攻击完之后，这边编程也一看，哎呀，你看他攻击咱们了，咱改吧，这块有漏洞。改完之后，黑客一看，呀，改了，不行，我再挑，再挑完之后，他再改，再挑再改，知道吧？改到最后完美了，知道吧？完美了。所以 Linux Unix 是现在最完美的一个最稳定的服务器，你攻不进去了。就流传说法就是由黑客和编程者共同开发的一个操作系统啊，就是来回打来打去，打完之后完美了哈。Windows 就不行，所以很少有人用 Windows 做服务器的。你说什么叫服务器？服务器就是电脑一样的，只不过它的发射端口是这个电脑的网站的，这个电脑的一个 IP 是供你们大家来访问的。通过访问这个 IP， 它设置一个服务器的功能，把这个网站推送到你手里，是一个这样的过程。来源不同，我们的来源客户端是索取东西的，服务器是发东西的。我们电脑也可以当服务器来使，能懂是吧？最简陋的服务器就买个大机箱嘛，就那样的，和机箱一模一样的哈。所以服务器一般都是 Linux 的。所以编译性语言的一个特点就是不太跨平台，跨平台性不好，叫移植性不好。移植，我没打错吧？这移植性不好，换句话翻译过来叫不跨平台。而解释性语言有个特点，我根本就不翻译成文件，什么跨不跨平台的。二进制都认识吧，0101都认识吧，那你就都能执行。所以它最好一点就是跨平台。你看咱们网页在哪块不好使了，是不是都行，对吧？啊，跨平台，跨平台，这是它的好处哈。所以咱们论流通度的话，还是解释性语言好。但介绍了一大篇之后，这解释和编译这两本有什么特点呢 ？JavaScript 的一大特点就是它是解释性语言，明白我意思吧？JavaScript 它是解释性语言。其实解释性语言有个特点，凡是带脚本带尖角号的都叫解释性语言哈。PHP 也是解释性语言啊， Python 也是解释性语言啊，然后还有好多都是解释性语言，咱就不写那么多了。编译性语言有谁呢？ C++ 比较老的了啊，包括 Ruby 啊， R 语言啊，这都解释性语言哈。咱就先写这两个典型的，就真的还有一个 Java 是不是解释 Java 是不是编译性语言？咱编译性语言啊，是 C++ 哈，说 Java 是不是编译性语言？不是。Java 是不是解释性语言？不是。Java 有一个东西叫 GVM 虚拟机，啊 ，GVM 虚拟机 ，Java 会先编译，听我说啊 ，Java 的过程是先编译成点 class 文件，叫什么？叫点 Java 文件，先通过一个指令叫 Java C， 编译成点 class 文件，点 class 文件。再通过 Java 虚拟机 GVM 解释执行，所以 GVM 虚拟机把 Java 成全了，有了它的存在 ，Java 跨平台了，就连 BB 机上都能使 Java， 明白我意思吧？它就实现了一个跨平台性，所以才把 C 和 C++ 打得满地找牙哈。OK， 所以 Java 记住哈，别人再给你吹，比如说有人学 Java 的，你问他什么性语言，编译性语言，抽他对吧？抽他，你说的不对哈，打击他哈，让他感觉学的跟白学一样对吧？跟他展示展示哈 ，Java 原来叫 Awk 语言哈 ，Awk。行吧，这是咱们的第一大特点，解释性，听明白了吧？啊，很重要哈。第二大特点，单线程。啥叫单线程？同步和异步知道吗？啊，慢慢来哈。什么叫单线程呢？其实单独解释单线程比较容易哈。
单线程就是一个人同一时间只能干一件事儿，啊，嗯，比如说你们邓哥哈，你邓哥大家众所周知有很多个嫂子对吧？可能今年过了年之后这个数量又暴增了哈，就是你们邓哥挺正经的一个人，你们看，你们都认识你邓哥吧？叫邓旭明啊，邓旭明对吧？一本正经的哈，每天穿的西装革履，衣冠那啥对吧？斯文那啥的对吧？然后呢，媳妇数量比较多，女朋友数量比较多哈。比如说有一天，老邓一开始还比较青涩的时候啊，同一时间只能干一件事儿，上午呢陪大嫂逛街，下午呢陪二嫂逛街，同一时间只能接触一个人，这种在程序里面就叫做单线程。那啥叫多线程呢？后来你们邓哥啊，由于社会阅历的增长、财富的增长、社会地位的一个丰满和一个脸皮的增厚哈，后来变得越来越放荡了，对吧？变得越来越有方式了，终于可以实现同一时间左边牵着大嫂，右边牵着二嫂，还能美好的逛街，对吧？这个时候同一时间牵着两个人干两件事，这就叫多线程啊。同一时间干多件事，理解起来呢，比如说我就是一个单线程的人啊，我很难左手画圆右手画方，干不了。有的人就能啊，同时就是一个执行体，他同时能干很多件事，就叫做多线程，明白意思吧？一个执行体他同一时间只能干一件事，如果想干另一件事的话，必须把手头事放下来再干另一件事，这叫单线程，明白意思吧？单线程哈，在咱们生活中同一时间能干多件事叫同步的，对吧？同一时间能干同多事多件事叫同步执行，对吧？在生活中同一时间只能干一件事叫做异步的，干完这件再干另一件，对吧？听好啊，在计算机语言里面，我给大家反过来啊，计算机语言里面讲究的是调过来，计算机语言里面的同步是咱们生活中的异步，计算机语言里面的异步是咱生活中同步，也就是说计算机里面啊，左手干一件事右手干一件事叫同时执行吧，同时执行叫什么？叫异步的。计算机里面先干一件事撂下之后再干另一件事，然后再撂下这件事回过头来再干那件事，叫做同步的，明白意思吧？人家就是这么翻译的啊。计算机里面异步的翻译叫 asynchronous， asynchronous 翻译过来就叫异步的，那也没办法，人家这么起的，那怎么办？英语翻译过来就那玩意儿，那没办法哈。所以啊，以后咱们在计算机里面说这个东西是异步的，说明啥问题？说明是同时执行了吧？比如说咱们 CSS 那个 link 标签的加载是不是异步的？啊，没讲的吗？哎，到这儿哈，说一下。比如说咱们浏览器，咱们输入啊3000200.com， 咱们是不是访问回来 HTML 网站 HTML 页面，对吧？ HTML 页面是不是加载一行执行一行，加载一行执行一行，对吧？加载到这儿的时候它还去下载吗？是不是还去下载？下载完之后是不是执行？执行它的结果是要下载另一个文件，这个时候这另一个文件是等到 HTML 文件全部下载完之后才去下载，还是说你这边下载着 HTML， 这边我下载着 CSS， 咱一起下载，是不是一起的？一起的咱管的叫做异步的，能够是吧？叫异步的下载。其实下载在咱们计算机专业语言里面叫做加载，一样的意思啊，就是不同的名而已。就好像陈哥可能说，我在我同事面前可能会叫老板，可能在你面前叫老师，不一样的名，对吧？啊，可能在我自己照镜的时候，我觉得自己帅，对吧？就另一个名了哈。OK 啊，就多个名。JavaScript 是单线程的，没问题吧？啊，单线程。其实准确听我说，准确的说叫 JavaScript 引擎是单线程的，因为 JavaScript 引擎是执行 JavaScript 的地方嘛，它是单线程的啊，它是单线程的。然后紧接着说点小标准吧，咱们每一个语言都有每一个语言的标准，就是谁制定的这个语言必须要遵循这样的语法，是有个标准组织的。咱们这个标准组织呢叫 ECMA 啊 ，ECE 呢叫 European， C 呢叫 Computer，M 叫 M 好像叫 Manufacturer 吧 ，A 叫 Association 啊，是这样的，欧洲计算机联盟。制定了一个这样的标准，因为一开始吧出这个 script 的时候，大家出了很多的这种脚本啊，就是什么 script is 啊，什么 JavaScript 啊 ，JScript 啊，最有意思出了一个 JScript 是微软出的。那时候这个 Navigator 出完 JavaScript 之后，这个微软一看呀，你这有好东西了对吧？我也学，抄呗对吧？谁不会啊？拿来之后一看啊，功能是这样的，就照着人家的功能抄来一个99.99%相似的一个东西，叫做 JScript 啊 ，JScript。然后有意思到什么程度呢？一开始我听我之前的我的老同事们讲啊，最开始他们2000年左右开发的时候，那个时候吧 ，JavaScript 它的文档每个语言都有搬出文档，就像字典一样，知道吧？你不会的可以去查一查。
JavaScript 给出的文档非常简陋，因为公司不成体系嘛，所以就没那么丰满。JavaScript 呢非常强大，非常好，所以大家造成一个后果就是拿着 JavaScript 去用，拿着 JavaScript 对照的去查，因为反正他俩基本上是一样的，拿 JavaScript 来查 JavaScript 文档，写的比 JavaScript 还全，啊，功能还完善，能懂意思吧？就这么来的。但后来吧，就是大家写了很多 script 之后，包括很多其他公司啊，写了很多这种类似于功能的东西之后，发现有一些细节的语法，因为你写了一个语言和他写了语言，可能功能一样的，但是语法未必一致。我就定义 A 能实现这功能，他就定义 B 能实现这功能，功能都是一样的，可能语法规定不一样吧。后来这个编程者不干了，说你看你们这么霍霍我们，你出一个语言，他家出一个语言，对吧？你们出完之后我们怎么学啊？明明实现一样的功能。后来出来一个联盟叫 ECMA 出来说，好，大家别打了哈，你们听我说一句，如果你们还想生存的话，必须符合我的标准，否则的话呢，一帮开发者都用我的标准不用你们的话，你们那个语言开发出来也是没有用的。后来把他们统一了，统一出一个标准 ECMA script 说，我这样，我定一个标准，无论你们怎么去实现，但是你必须哈实现同一个功能语法标准给我弄成一模一样的。哎，后来就统一了，但统一了之后吧，对其他语言基本上是毁灭性的哈。统一了之后，JavaScript 没了 ，script 意思死了，就该死都死光了，最后就剩 JavaScript 了，对吧？统一完之后把它自己成全了，所以现在流行的能够编辑脚本的、能够操作 HTML CSS 的只有 JavaScript 了，明白意思吧？只有 JavaScript， 原来还有竞争者，现在没了，只有它了哈。要是有竞争者的话，没准咱们前端还能分个方向了，像后端一样。后端同样是学 CSS 叫后端， Java 叫后端， Python 叫后端， PHP 叫后端，你选呗，那么多的对吧？ JavaScript 就是前端，现在我要学前端，一大坨都学是吧？你必须学这个，没有选择性对吧？没有啊，就是当年因为这个市场运作的比较好，把同行都干死了对吧？就剩他自己了。然后为了统一风格，出了一个 ECMA script 标准哈，所以咱们 JavaScript 听我说，所以咱们 JavaScript 有的时候更专业，我们更喜欢管的叫 ECMA script， 因为标准是 ECMA 定的，明白我意思吧？我们更喜欢管的叫 ES 啊，更喜欢管的叫 ES。但是现在的 JavaScript 它更强大了哈，它除了有它一开始的 ECMA script， 就是有了一些语法，就 JavaScript 它经历了很长时间一个变化的，一开始 JavaScript 很简陋。后来呢，我们推出了一个部分叫 DOM 部分和 BOM 部分，这两个部分现在也作为 JavaScript 的一部分啊。但是 DOM 呢是操作文档的，操作咱们的 HTML CSS 的 ；BOM 呢是操作浏览器的。JavaScript 呢自己原生那些东西其实就能做加减乘除、变量啊，起个什么什么数组啊、对象那些东西哈。所以我们管的原生那一部分，准确的叫做 ECMA script。咱们管就是区别一个名字哈，它自己原生自己有那部分叫 ES， 后来宿主的呢，浏览器给他们提供的叫 DOM 和 BOM， 但是它仨现在统称都叫 JavaScript 的三大阶段，能懂意思吧？咱们 JavaScript 最开始咱讲的几节难的就是 ECMA script 阶段啊，后面两个阶段比较简单哈。OK， 给大家能多介绍点多介绍点哈，然后紧接着说一下咱们 JavaScript 的一个执行队列问题哈，这一块儿听我说，这一块儿就先别看我这个了，你听我白话就完事了啊。咱们 GS， 哎，我给大家看个小例子吧。咱刚才记住没有 ？JavaScript 两大特点，一个是编译性，一个是解释性，一个是单线程哈。好，咱说不单线程嘛，对吧？嗯，哎，咱看一个小 demo 哈，这是一个小例子。什么叫单线程？同一时间只能干一件事吧？看好啊，同学们。我点击第一个按钮，第一个方块会动，我刷新回来，点击第二个按钮，是不是第二会动，对吧？现在我点击第一个，再点击第二个，你会发现这哥俩能一起动，一起动还叫单线程吗？好像不叫单线程了吧？一起动能叫单线程吗？确实一起动啊，你看啊，一起动，是不是一起动？不同一时间只能动一个吗？咋解释这个问题？咋解释这个问题？你包括你看到网页上很多哈，这块动一个东西，那块动一个东西，很多东西都一起动的，不单线程吗？啊，哎，是这样的哈，我不知道你们看没看过一个美剧哈，一个美剧叫 Flash， 叫闪电侠，看过吗？啊，就是有的时候我也看一些垃圾剧哈，就是每周三我都会看一集，就每周三都是青春期，今天周三对吧？可能今天更新啊，我回去可能也看一看啊，每周三看一集就这样，看这东西吧，不是说为了别的，我是想。把这个英语吧练得纯正一点，因为美音比较好学，英音是特别难学的，知道？英音是特别好听的，但是不好学那个东西。
就是也去锻炼锻炼自己的听力。一般我都不看那个字幕啊。这个 Flash 里面呢，第一集有一个叫 Reverse Flash，Reverse 叫逆闪，它和闪电侠的功能就跑特别快，知道吧？跑特别快，然后身上带光，它是红色衣服黄色光。这个大反派逆闪呢是黄色衣服红色的光，一跑正好和他反过来，知道吧？叫逆闪。然后这哥们在电影里面上了一个桥段哈，非常的牛，同一时间出现了两个他。后来大家不明白为什么会出现这个东西呢？他解释一下，他说因为我速度足够快，我第一毫秒站在这儿，第二毫秒站在这儿，第三毫秒站在这儿，第四毫秒站在这儿，给你的视觉效果就是两个我，但其实是一个我，这和咱们这个的效果是一样的，能懂我意思吧？第一秒第一个方块挪了一小块，第二毫秒可能比毫秒计算单位还小，可能是微秒，第二微秒第二小块挪了一小下，你眼睛根本就分辨不出来。我们眼睛能体现能察觉的视觉效果，你知道魔术师他们要求有个手法，就是魔术师很多都靠道具，对吧？有些靠逻辑、靠灯光的，有的时候真靠手法。那个手法能练到0.3秒以内，一旦这个手法快到0.3秒以内的话，你的视网膜是反应不过来的，除非你经过训练，明白我意思吧？咱对，就是很咱是反应不过来的哈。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咱们单线程来模拟多线程的一个环节，就是快来回切、来回切、来回切，能懂我意思吧？是这回事儿。包括咱们 GS 引擎真正的一个执行的一个，就单线程任何单线程的程序哈，它执行那种 A 和 B 同时在执行的一个效果，它都是执行都是这么来执行的，这么来执行的一个东西，一个专业名词叫做轮转时间片。我给大家好好解释一下轮转时间片的问题哈。就比如说你们邓哥哈，我先把这个程序给你们说一下哈。比如说现在 GS 引擎要执行任务一和任务二。他不会把任务一和任务二同时去，不会把任务一执行完再执行任务二，他不会这样的。他会怎么办呢？他会把任务一切成无数个片段，以微秒或者毫秒为单位去切，能懂是吧？把任务一切成无数个片段，把任务二切成无数个片段，然后把这些个片段排成一个队列，那谁排前面，谁排后面，完全随机，谁排到队列的第一位不一定，这个叫争抢时间片，能懂是吧？谁排到第一位不一定哈，有可能任务一的片段排在第一位。第二位可能还是任务一的片段，第三位可能还是任务一的片段，都不一定，能懂意思吧？看概率问题，看抢，谁能抢到，然后把这些片段全都排成六之后，一个片段一个片段的去往 JavaScript 引擎里面送。JavaScript 引擎以一个时间片为一个基准单位去执行这个时间片段，然后把任务一和任务二按照片段去执行完，能懂我意思吧？所以跑完马拉松不是一起跑的，我先迈一小步，他再迈一小步，然后去跑完的，两个人就同时在跑，能懂意思吧？就好比你们邓哥哈，你邓哥有的时候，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一个下午哈，他最近喜欢出去晒太阳，身体不怎么好嘛，吸收吸收光合作用哈。然后有一天下午呢，阳光明媚，在一个草坪上铺了一个白毯子，对吧？拿出了从包里面带着的三盒菜哈和一盒饭，三盒菜打开之后，自己哎对吧，心花怒放的，非常高兴哈。第一盘里面放的是韭菜，第二盘秋葵，第三盘香菜哈，然后都是绿色的哈。然后一碗饭对吧？然后你们邓哥哈吃饭的顺序这样，拿起筷子吃了一口韭菜。然后呢，吃了一口饭，吃了一口香菜，吃一口饭，吃一口韭菜，吃一口秋葵，吃香菜和那作用差不多的。那《本草纲目》说的是假的哈，《本草纲目》说吃完香菜那啥，对吧？那是假的。你看看《黄帝内经》不是那么写的，对吧？啊，是有医学验证的哈。他仨功效是一样的。邓哥非常聪明人，哎，吃一口这个，吃一口饭，吃一口那个，吃一口饭，吃一口那个，吃一口饭。咱把这个时间啊放快去放，比如说吃了俩点，咱就当成一分钟去放哈。你别关注他吃，你就关注盘子里面剩那个东西，你会发现盘子里面剩那个东西在时间片压快之后好像在同时减少，对吧？他吃菜，老豆吃菜不可能一起夹韭菜，对吧？吃饱之后再夹香菜再吃秋葵，没那么吃，对吧？除非真有病哈。一般情况下是一个一个夹哈。这个的过程和程序执行这个任务队列的过程是一致的，能懂我意思吧？老邓第一口夹韭菜，第二口一定不夹韭菜吗？不一定。所以任务队列排序也是，没谁说第一个片段排的是任务一的片段，第二个一定排任务二，不一定，能懂意思吧？争抢时间片啊。所以这一个过程，把每一个任务按照一定的片段去分解，按照一定的毫秒数值分解成片段，把片段排成队列，往这 GS 引擎里面去送，这个过程叫做轮转时间片，能懂意思吧？这个是咱们计算机底层操作系统里面讲的第一节专业知识，叫轮转时间片的专业知识啊。你们上操作系统了吗？刚上完，听到过这个吗？听过吧？啊，你们操作系统谁讲的？啊，那完了，朱静华，朱老师，朱老师是留美博士，留美博士。
啊，留美博士是打扮起来肯定行。讲操作系统最厉害的是金虎老师啊，就啊，软件学院我学弟们就是金虎老师讲的最好。金老师很传奇哈，要论传奇的话，他比我传奇多了。16岁大学毕业，啊不对，16虚岁上大学，20岁毕业，21岁留校当老师，教23岁的人，厉害吧？那很厉害，我老狠了。而且金老师连续20多年就是黑大地方，就任何一个讲师、重点讲师评比啊什么的，每回都第一，每回都第一。他最厉害的一个本事，最厉害的一个本事激励，但是最厉害的本事是伪装出来的，知道吗？他能练到什么？当时给我们震撼，就金老师特别严格啊，他必须做出那种非常严格的一个状况，大家才能学习哈。他怎么来表示他的严格呢？炫技，每次来炫技哈，来上课之前把所有一个班70多人知道吗？把所有人名全背下来了，然后在操作系统在那个学生这个信息管理那个档案里面。先看你照片，然后看你名，看你照片，看你名，大概用2天的时间把人做对应上，然后来了之后基本上看每个人都认识。第一天先装模装样的，像模像样点一圈名，谁谁谁谁谁谁，然后像模像样瞅瞅你，其实他早就认识了，知道吧？像模像样的瞅瞅你，瞅完你之后，刚下课的时候给你炫个技，跟你们说啊，我的课不是你逃课，怎么怎么着，我都认识你们是谁哈，不信咱试试。呱，头两排8个人哈，几个人先点一遍，你叫谁谁谁，你叫谁谁谁，你叫谁谁，是不是？然后假装很得意的样子哈，你看我都认识你们，不能逃课哈。结果最后导致一个必然结果，真没人敢逃他课。金老师一般76个人的班，最后上课能上出79人来，旁边那个班都来听他课来了，很好啊，讲的确实是厉害。但是这个事儿啊，确实他后来我跟他们，后来我们毕业之后我跟他们聊天，我金老师这是真的吗？教授怎么可能是真的？当然是假装出来的了，对吧？每天上课之前先背一遍哈，每天上课之前先背一遍，走进教室前还拿个单儿，他怕忘哈，怕一会儿炫技的时候出丑，对吧？20多年都这么来的啊。行了，JavaScript 三大部分：ECMAScript、DOM 和 BOM 部分，这是 JavaScript 三大部分。别着急，头两堂课咱们先讲这个 ECMAScript。哎，我看几点了？哎呦，这不太晚了，太晚了，那咱今天先到这儿。